来到了社子的小店中，充满了复古的情怀。从香烟到啤酒的广告，无一不是祖父级的历史了。到底阿红今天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呢？这里呢是在重庆北路底社子一带的一家小店。我今天呢为什么要带大家来到这边呢？这家店它的店主人是一个很细心，而且呢他把店里面的主题和特色，让来过的人都会留下特别印象的一家店。今天我们跟所有的朋友来介绍，这是吃一个传统小吃，像羊肉羹，还有鱿鱼羹的一家面店。首先呢，我们来看看这一家店主他的用心在哪边。你看看这一些全部都是上海时期，也就是在30年代的这些海报，这些原版的海报，他把它分享给所有来到这里的每一位。我们要告诉大家，这些海报每一个人呢，都来自于不同的身份和背景。那么像这个是早期的广告美女，这个是蝴蝶，已故的明星蝴蝶小姐。那么这一位呢？这一位是谁？这位是谁？刘，这个是油画，这没有谁，是纯粹油画。那这一位呢，他就很有来头了。这一位是蒋夫人，对不对？她就是蒋宋美龄夫人。蒋夫人她年轻时候所留下来的倩影也被做成了海报。有很多人喜欢收集，是为了要来再一睹过去所走过的一些历史痕迹。那么呢，每一个人就是属于一本历史书了。那么邱日成，这一些都是你在过去旅行当中所留下来的一些见证，对不对？对。你去过哪些地方呢？收集下来的这一些原版的这个上海时期的海报。中国大陆，去过哪些省份？福建、广东，还有没有？上海有没有去过？上海也有去过。福建刚刚讲过了，台湾也有啊，台湾也有，你都把他们这一些，这个应该算起来收集起来比较要花时间的作品，分享给这个来到这边用餐的人。其实呢，说到他在整个做菜的经验当中，如果说没有仔细去了解，没有办法去体会到为什么一个男生他一个人独立能够把这家店开出他的品味，但是因为他过去曾经从事过不同的工作经历。你做过哪些？超商大夜班。超商大夜班要特别强调，还有中药店的职员。中药店的职员，你有没有吃出来？它的羊肉羹之所以特别，就是因为它加了一些我们说的中药里面的香料材。对，挑一下。这个就是日成先生的秘密武器，对不对？这是他的秘密武器啊，他要公开给您哦。这个就是酱油，对不对？这是什么？就是中药材，中药材炼成的药汤。哇，这里面呢大致上呢有一些成分，我们也特别请邱先生跟大家来介绍一下，大致上是哪些呢？川穹。枸杞、明目，还有当归、生棋也有。这一些呢，怎么样把它加到汤里面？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这是要把它加到你的羊肉里面，是不是？我可以试试看吗？可以啊。我在想说，一般有桃花抓出来一点就赞了，赶快看到好的就赶快把它收起来，都来 Q 掉。结果这里面是它的咸汤，这是一般在加在羊肉羹里面的，是不是？对，没错。啊，原来它是把它当做调味，它只是拿它来当调味。为了想要赶快吃到这一碗利用中药汤所熬煮的羊肉羹，阿红急得亲自动手，想要做一碗来吃吃看。但是邱大哥却说客人优先，我们要先给客人吃，待会儿再帮你煮一碗。来到这边的人呢，其实常常吃的，除了吃这个羊肉羹、鱿鱼羹，还有另外一种比较聪明的吃法，就是吃综合的，对不对？来综合的，来一点点综合的好不好？哇，很
很多人都以为说夏天吃羊肉不适合，不会，因为你又不是放了很多很燥的这个中药，所以你不用担心。那是因为一般呢吃那个药炖的那个羊肉呢，所以才怕它太燥热。反而呢，羊肉可以让人的这个夏天耗弱的这一些能量呢，更紧实的去把你补强起来。那你这样吃呢，哇，我想一碗呢就可以很饱足哦。那一般来说，除了加沙茶，还可以加什么调味呢？乌醋、黑醋、白醋，还有呢？辣椒，辣椒也是你自己弄的吗？对啊，这个也是你自己？对啊，这个是用什么去弄的？辣椒粉哈，嘿，有包含粒嘛，辣椒粒，嘿，辣椒粒、辣椒粉，一点点胡麻油，辣椒油，这样子去炒，用小火去炒。对，要不要再加花椒呢？花椒哈，不用了，一点点啊。真的吗？你不要害我哦。你的辣椒厉害，香啊！鱿鱼也选得好，这鱿鱼是自己发泡的还是人家泡好的？朋友啊哈，他在做的嘛，他跟他注文，跟他指定的，啊，真的来自己在泡这样啊？你自己在泡啊？对呀，你有他来的时候是干的，是吧？对，你自己在泡过啊？对啊，难怪它泡得刚刚好哎，很有嚼劲啊，而且很香，对不对？不敢。它的羊肉呢，一点腥味都没有。其实看过我节目的人都知道我不吃羊肉。真的一点都不腥哎，而且羊肉的筋，你选的地方选得很好，你的羊肉都有带筋哦。吃起来特别有嚼劲啊。很好奇的一点，它的店名为什么叫做霞西子？你猜到没有？有人说霞西子是一个人的名字，有人说霞西子是一种形容词，是一种下西景。霞西子是什么意思？跟大家把这个谜题揭晓好不好？是什么？日本人的名字。日本人的名字叫霞西子。怎么念呢？沙鸡口。而且沙西口嘛，是这样吗？沙鸡口，他直接把它翻成霞西子，那个叫做杏子，杏子幸福的幸叫沙西，叫沙西口。哦，是杏子啊。对，然后把它翻成霞西子，真是天才啊！这亏你想得出来，你自己想的对不对？对啊，很多东西都是你自己想的，是不是？哎呀，那偏偏他都会正高我几连胖出来，我发觉到这些真的是厉害。那你呢？平常呢都是比较独立，你的做事情都是靠自己一个人看到你那么卖力的把汗水滴出来，我们大家都给你很大的肯定。希望你再接再厉，谢谢，好不好？谢谢，不要谢谢我，谢谢大家。好，谢谢大家。好，谢谢。邱大哥对生活的严谨，我们可以从墙上挂着10几年前世界杯足球赛的赛程中看出他的细心。多年来，执着着卖着羊肉羹与鱿鱼羹，赢得了街坊邻居们的欢迎，也为他自己的事业留下了完美的记录。而他也一步一脚印，踏实地迈向美好的未来。